啊，吃早饭了。我们家只要是做的不好看的，这个都是给我吃。我老公这个人啊，你看他一个大男人要追求那么完美干嘛呢？你要接受，世界上有很多的不完美，包括自己在内。切面包喽！哇哦！Und jetzt ein großes für dich. 好的。So? Wow! 好。非常好久没吃了，今天想尝试一下这个。这个说是甜点，是婆婆他们上次去意大利的时候，但是意大利因为跟法国也相近嘛，所以就是这个是法国的一个甜点，应该是叫什么的杏仁吧，还是什么的。谢谢。Ganz frisch, ganz feucht. Oh. 现在我要打开的这个尝一尝，婆婆送给我的。我婆婆，挺那个的，她去任何一个地方都会带礼物，和我老公的，她都会送。就是她会每时每刻想着你们，然后呢，就是我每次去的时候回来啊，她都会说啊，郭芳，这个是给你女儿的。你看这样的婆婆多好。Jetzt hast du Video, okay. 没有看，打开了之后一闻，我记得婆婆跟我讲过，它里头有那个肉桂，然后一闻很浓的肉桂。我老公说要不要跟我妈说一下，跟她讲一下，下次不要买这些东西了，因为我不喜欢吃有肉桂的东西，只有中国的红烧肉、红烧的牛肉啊这些可以有肉桂味，但这个有。我说你别说了，这是他的一番心意。我说我吃，不是不能吃，是能吃，就是不是很喜欢吃，但是这是他的心意。我老公不喜欢吃，我老公不喜欢吃甜的。Kann ich nicht essen. Du bist du。你说人家出去度个假，一个老太太自己开车出门了，跟她男朋友2个人，对吧？一直在路上，人家开了给你的，给你带过来的一番心意啊，不能辜负她的心意。看，搭配挺好看的嘛。其实它是甜点，可以当餐后甜点吃的，但是我喜欢，因为我一般不怎么吃甜点，所以就这样吃吧。那还行，因为面包会解它的这个甜度，分解一下比较好，可以接受。今天太热了，我们到森林里头去避暑了，去采蘑菇了，看看有没有鸡油菌。我们到地方喽。大家看啊，我在这边开始变天了。然后我这边能干嘛呢？看一堆这个夏枯草，夏枯草就是这种，你感冒呀什么的就摘一点这个就好了，放煮水喝就可以。我采一点。夏枯草这边，你看那边这个都是，这边一片，那边都是的。走到马路上来了，现在往回走，出发回家。看这是什么东西？这是我老公玩的无人机，他在看我呢。出发回家喽！这里要变天，要下雨了，希望它多下一点，使劲下吧。开始滴雨滴了，看大家看啊，虽然很小，但是它下雨了，快点多下一点，瓢泼大雨吧。我已经到森林里头了，天太干了，不一定有啊，但不来心里不死心啊，就想出来看一看，不看哪知道有还是没有呢，是吧？走了差不多10分钟的路程，终于看到
有蘑菇了，这个是红黄南菇，不能吃。我要的是鸡油菌，还没有看到。还有一个毒蘑菇，取出来给大家看，它这里头是白色的，盖是这种颜色的。如果是红色的，底下也是橘红色的那种，就是剑手青。但这个是毒蘑菇，大家一定要记住，这是毒蘑菇，不能吃啊，丢在这里头。今年这个地方太干了，今年夏天又热。它得要来好几场雨才能长出蘑菇来，太热了，找不到，过一会儿就回家了，浑身都是汗。啊，大家看一下这个蘑菇，这个叫绣球菌，好大的一个，是吧？还硬着呢，但是很难清洗的。这个绣球菌它已经老了，这么大。这么大一个绣球菌，蘑菇没采到，采一点这个夏枯草回去。这就是夏枯草，大家可以从网上去查一查夏枯草的作用。在国内卖的可贵了，中草药呀。这边还有给大家看啊，它一般喜欢长在树林的边上。这个也是，这个，哎呀，很难掐的，就长这个样子。它是开紫色的花，它开花的样子就这种，看到了吗？这种的，这是成熟了的，这也是。哎，来采蘑菇的，结果来采中草药了。这边也有，但是有点小。我们来看对面有没有？也有，但不多。吃饭了，这菜放直溜了。哎呦，我的天！看这个是昨天买的豆芽，这个是红烧牛肋条，就是牛排骨把骨头给拆掉了。然后那个是上海青，红烧牛肋条是我家闺女做的，好吃吧？有点辣辣的。我老公吃沙拉，再配上我们的菜，他一个人吃2份菜，沙拉菜和中西合并。冰淇淋。